名，字之曰道，强为之名曰大。大曰士，士曰远，远曰反。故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欲中有四大，而人居其一焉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大万军之耶和华说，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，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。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。马拉基书1:1，老子曰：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道德经混成章第25，黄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，无极老祖，无生老母。黄母颠覆天上的父业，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，上帝真神，阿拉真神主，真主造物主，为皇上帝，明上帝造真理。老母娘训明，灵异变光照第四，而真宝藏无量慈怀传一旨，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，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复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，共沐朝母娘，万灵归根乐欢喜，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